其实我们十五期刚来的时候，我觉得于家卫是皇族。哎，等一下，哎，好像听说我好像略有耳闻。是的，我也略有耳闻，是吧？就是感觉好像确实。当时我们舞蹈老师说。那个于家卫嘛，好像我们哪个总很喜欢他的啦。哇塞！然后我心里就在想，哪个总？我告诉你，要是哪个总喜欢我的话，我就不在这个队了。我告诉你。没有，我觉得，我觉得叶总还是很喜欢我的。确实。虽然我刚刚心里确实在想。如果这个瓜是真的话，他怎么会来我们队？啊，你不想来这个队？其实我是，他不是想来这个队啊！你是什么？你是那个皇族？你还是皇族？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我是皇族，八小魔仙。其实呢，两年前。那跟我没有关系了。2021年，我就，你就想离开插队了，你就想离开这里，不想当队长。没有。然后这两年我一直在物色。最佳物色啊，物色到我了。没有。不会是我吧？确实。说实话，我还没有准备好。但是我物色的那个对象，他在台上。不会是我。就是我们队的我都管不住这样子的哦，别的队的管得住，别的队管不住，不是，别的队就可以。他就是现在是副队长夫人。一开始觉得林佳怡特别不好接触，我也是。对的，其实不是，不是觉得他不好接触，是我觉得。就是可能我跟他在这个队伍里面应该不会有交集，什么发展？不会有什么？哎，哪种？还有发展？现在有发展了吗？不行，你是有拍档的人。然后他们两个听名字就很配啊，树和林，小树小林哦，树林。哇，那天他们奔树要一起回去，然后我说跟着他们一起，然后三个人一起，我就说哇，那今天我们三个是奔树林啦。然后小树说哪有你啊，我们是奔树。哎呀，好戳心啊，小树怎么回事儿啊？左左觉得呢？就是我一开始也觉得小林不好接触，有点高冷的那种。那我呢？你一开始就觉得你是那种，你就是代表了四八系。最高级别的夸赞。对，其实我今天在台下看那个杨冰仪的那个舞台的时候，我真的我恨自己不是个有钱人。我要送你登顶。送你登顶，杨冰仪。然后小树的话，我也觉得小树一定是那种，他的笑都是装出来的吧？对啊，我的笑就装出来了。然后后面跟他接触了之后，发现他的笑都是从内而外散发出来的，就是真的开心，而真的想带给大家正能量才有笑。哎，突然觉得有点在玩年终感觉，大家挺开心的，老师。反正就是跟插队的大家接触到现在，真的很喜欢你们每一个人。对呀，对，我真的突然开始煽情了。对，真的非常喜欢。嗯，我们也很喜欢你哦，左左。kiss kiss。就是我觉得我来插队是叶总做的最英明的一个决定。第一件事就是。其实插队在我出道之前并不是我的第一顺位。哎呀，这个你应该问问这些后辈到底哪个是他们的第一顺位。那么你呢是啊，我是第一顺位、啊、你不是还有一级呢吗？对、啊、你哪里去啊？没有哎，说真的，我来上海插队真的是我的第一顺位。来，哇，哎，那个真的吗？什么真的？